大家午安，我是斯达弟。今天中午来聊美食。最近新闻真的炸掉，台南5·1连假要到了，但对我来说，台南就是吃，活动很多，但胃要留着。国家级美食盛会来了，中华美食会在宁夏银川，以前都在东部，这次往西北，超酷的，台湾人也能去朝圣。平溪县有新亮点，望古菱角瀑布配咖啡，谁说平溪只有天灯？寿司郎九州美食季，明太子黑尾鱼大腹，14款新菜不用飞日本。会考快到了 ，Food Panda 包高粽销量暴增2倍半，还有75折优惠，考生加油！全家联名大埔铁板烧，经典豆芽高丽菜超商就买到 ，CP 值很高。刘远熙来台放弃减肥，狂嗑美食说还要再来，这就对了，来台湾就要吃。全球10大飞机餐排行，冠军是联航，大家赞景致。星宇长荣没上榜，但下次搭机可以试试。母亲节各家优惠大集合，赶快带妈妈去吃好料。我是斯达弟，我们下次见。